嗨，大家好，欢迎来到小金的变形金刚继续视频。今天咱们继续分享老物啊，又是一款跟我又有点渊源的一款老物玩具啊，一版超能量争夺战的这款 CB 战斗机，也就是现在加强机啊，这个里面的这款警车。这款呢，我在很多年前，在我刚入康美2年的时候啊，我曾经玩过它的祖国版，祖国的简化版，很多的结构简化的挺多的啊。但是祖国版的那一款呢，是能够变出来它的合体模式的。但是当年祖国版的用料你们也知道啊，松的松，垮的垮，烂的烂啊，基本上你变一个来回，那个东西就已经废了啊。所以说当时我记得我买过一个祖国版，当时全新挂卡，15块钱吧，好像是啊，买过一款，我玩过，就是类似于这个造型嘛。当时我就觉得啊，松松垮垮那个样子啊，玩起来是非常的不爽。但是大概的一个变形的路数我清楚，所以当时呢还不知道它叫警车啊，包括祖国版的那个背板上也并没有写它是叫什么名字，都是祖国版自个儿起的名字。但是我自己啊，为什么说有渊源啊？跟这个角色，我自己根据这个载具，我给它起了叫幻影，因为在我的印象中，幻影还是这种类似于像赛车式的这么一个样式啊，包括后边的尾翼。这地方让我直接把它就跟幻影联系到一起了，以至于到后续啊，有机会玩 AEC 的玩具的时候，我拿这款还是叫它幻影啊，并没有叫它是警车，因为这个造型真的跟警车联系不上啊。但是后来一个偶然的机会吧，看到分类的时候啊，才知道这个货叫警车啊 ，Power 啊，所以说。哎呀，这么多年一直叫它幻影，我觉得还挺对不起它的，因为你不管从载具啊，你包括变到人形啊，包括人形那颗头啊，你的感觉，你叫它幻影好像也没什么毛病，虽然那颗头我觉得也不好看啊。警车其实在一版当中是我粗略的了解了一下啊，警车在一版当中是补天士小队的成员啊，警车、补天士和地雷。这3款，地雷是个大块头啊！这3个人早期的这个3人小队啊，而之前最早还是跟擎天柱不是一个派系的，而且那一版的设定，补天士还并不是擎天柱的像记忆里面接班的人，还不是啊，他跟他是2股啊，而且早期还是跟擎天柱相对抗的啊。补天士这一派是啊，这个为了复活宇宙大帝啊，这个擎天柱这派是消灭宇宙大帝。啊，之前还有过矛盾，后来就是一笑泯恩仇，到了一个派系里面了。警车是这里边，准确的说是和补天士的互动很多的，因为看玩具里面都能看到他们2个互变上下半身，然后去两去合体，啊，也是很多。当时我记得，还想我分享过补天士啊，后续什么时候玩到这款警车的模式，我得好好玩一玩。啊，变它的3变的一个模式，没想到变得还挺简单的，还挺有意思啊。这是它的一把枪，全透明的啊，没有弹射子弹了啊。这个枪看着还挺漂亮啊。当时官方对于透明剑的这个运用 ，AEC 啊08动画用的都非常的，就是不舍得，就跟不要钱一样。那种用，但是透明剑能保存到现在，像这种做这武器可以，像一些关节方面啊，这么多年的玩具到现在可能就真的会有开裂啊、断裂的这种危险啊。行吧，咱们看看它的人形态啊，因为这款是4变啊，上半身、下半身的组合模式，还有载具和人形啊，这挺有意思的，挺好玩的。但是人形我估计不会很多人有喜欢啊。好。首先，咱们把人形的胳膊和后轮给它解锁，然后这个胸甲给它叠到下边来，拉开。这个是人形的头雕，
说实话，这头雕不好看啊，真的不好看。但是我动画里就是这样，这款做的还确实还挺还原的啊。好，然后脚底板给它分离开，这块翻起来，这块给它立起来。这里也是，这个拳头你先可以暂时先不翻啊。好，想把腿给它拉起来了。这个时候看来是需要翻脚底板了。它的后脚跟这块是它组合的上半身的拳头。对，翻出来了，当个脚后跟啊，能够给它有一定的站立上的支撑啊。放好，然后两个大轮子在上面，人形的这个手臂翻下来，拳头在这里。其实这款如果现在重新玩具化的话，其实像这个手臂啊这些地方翻下来的时候，变个盖板啊，脚底板做一些接地啊等等啊，还是可以的啊。好，警车的人形啊，其实你从前面看还好，从后边看你就觉得这个人基本上啊就很畸形了。这两个腿因为了凑大长腿嘛，变成下半身啊，所以导致的这个后续就是这个样子。咱们正面看还行啊，非常的还原这个动画里面该有的样子啊，是挺还原的，但是并不是像你们觉得多么的好看那一种啊。好，这是它的人形。然后呢，咱们现在收进这个啊，咱们开始给它变下半身。先把拳头给它收进去啊。这上面啊沾的这些油漆啊，这二手玩具啊，有时候保存的就是不怎么好。然后有人会想，变到下半身，咱们第一步是在哪里啊？先找这个组合位点，找到这个组合位点啊，把这个胸甲给它转180度之后，把这个腿给它放下来，然后裙甲放下来，这个地方再放下来，这就很好找的一个下半身的一个隐藏模式啊。然后腿部给它扒开以后啊，把这个人形头雕先放下来。为什么呢？咱们要把这个两个大轮子变到这个模式，扣到里边去，放好。好，然后人形的头雕就放在这儿就可以了，就不用动了啊。好，然后剩下咱们要动的一个地方在哪儿呢？我想想应该是什么样啊？应该是这样。把 police 这个方面啊冲到前面。好，这就是它的下半身。补天士变成上半身啊，放到上面啊，这是它的下半身，就是这个样式。累赘其实并不多啊，曝光的应该就是这个人形的头雕了啊，在这个地方实在没有地儿藏了啊。但是呢，整体你环顾一下，看这上面这个变完组合形态，它的后边累赘很少，因为我变过很多一版的这些啊，上半身下半身变这个组合形态这种样式啊，这个算干净的啊。然后呢，这是它下半身，它变上半身怎么变呢？很简单，还是看这里，给它转过来，然后这两条腿给它打平，
然后这颗头雕咱们又能用上了啊，这里给它推到前面来，上半身它还是用自己的头。然后这时候啊，这个时候把这两个拳头，其实这两个拳头就是个片儿啊，根部这个地方啊，整个这条腿转180度，为什么？就需要这个地方出现，因为这个螺丝孔你肯定要转后边去，这里也是啊。哎，转到前面，然后这个腿收进去一节，然后从这个地方给它转下来，收进去，然后这个地方转下来，然后后续的这个地方啊，你可以这么放，也可以这么放，都可以，看你自个儿喜好啊，你想怎么放。这个地方啊，我习惯于这么放啊，好像正确的应该是把它横过来啊，我也无所谓了，看自个儿喜好吧。反正我手里也没说明书啊。好，然后把这个肘关节啊，肘关节是在这里，哦，打开，依旧胸口这个位置拉开。所以它变上下半身的组合形态，就看记住这个组合位点的位置在哪就可以了啊。剩下你就没有什么多去考虑的一个地方啊。然后这把枪，依旧你可以握到这个手里面，好，能不能立住啊？肩膀这个地方的关节啊，就放在这儿了。手头没有别的能够跟它组合到一起的，擎天柱也不在手边啊，所以说先组成这样的形态吧。好，这是基本上警车的4个形态，咱们都展示完了。载具、人形2个组合形态啊，基本上哪款好看呢？或者哪款就是哪个造型更贴你的心意啊？你们可以告诉我啊，或者你们回复一下在里面也可以啊。其实它变成的人形，就上半身的组合形态时，你看后背这一块啊，就稍微的比下半身这一块要多出来一些啊，这个后边累赘的地方，但是呢也不凌乱啊，所以说这应该是我玩过的啊，我不说全部啊，我玩过的一版的就是可以变上下半身组合形态的这么。这里边这个2个形态后背是最干净最完整的，相对于来说啊，而且玩最后里觉得最不好玩的就是这合体又丑啊，变形又一般又不巧妙的，其实是钢索啊，之前分享过一版的钢索啊，飞镖我还没有去分享，但是那个钢索我觉得真的很亮点真的不多，甚至于很少，而这个警车确实亮点真的多，真的好玩啊！就建议没买的可以买个补天士，可以买个警车，他们2个是在动画里面经常会上下互换去组合去战斗的，所以买这2款啊组合一下。虽然可能合体之后的造型可能不会太好看，但是我觉得应该还是在可接受的范围内吧。真的，这款没玩之前，我玩的祖国版的时候啊，变不到这估计就已经碎了。但是这回玩了正版之后，我觉得当年的官方对于玩具各个方面的这个在怎么制作各方面真的是下功夫，不服不行，很好，终于又解了一个我当年的一个怨念啊，跟我渊源还是有那么一点的啊，所以在这视频里算是把它分享、把玩和回顾了一下，希望你们也喜欢吧。好吧，那么这个呢就是小金的变形金刚玩具视频。谢谢观赏。